受新冠肺炎疫情影响，大批香港市民滞留湖北。对此，香港工联会立法会议员麦美娟、陆颂雄2月18日约见特区政府政治及内地事务局局长聂德权，商讨如何协助滞留湖北的港人返港。麦美娟表示，近日接获大批滞留内地港人及家属求助，需求涉及工作、学业及药品短缺等方面。麦美娟表示，工联会从一月底过年开始陆续收到求助，工联会通过微信群积极联系滞留湖北的香港人，了解到一些人缺少药物等物资，有些滞留在偏远地区，交通条件较差，他们最大的愿望是能回到香港。滞留的香港人大多是因为探亲去湖北，没想到会滞留这么久。麦美娟希望特区政府和湖北当地政府联系，能给港人提供绿色通道，以便拿到更多粮食、蔬菜、奶粉、药物等资源。当天出席会面的还有部分滞留湖北市民的家属代表，讲述各自面临的现实问题。我老婆也都有同我视频的，OK 的，咁佢哋都有群组，屋苑嗰啲健康嗰啲嘢，我哋嗰度嘅资料我哋都好贴嘅跟得。咁我就好啲，我就喺汉口。就大小區嚟嘅，咁啊買菜啊買豬肉嗰啲，基本上係嗰啲啊唔擔心，即係最擔心佢困得太耐，咁我係咪唔做嘢先？咁細路仔咁點啊？咁嗰啲經濟上慢慢會出現，咁邊個可以幫到我咧？咁呢啲係一定要解決噶嘛。我有個家姐咧，佢係年前咧，佢探佢同前夫一齊生過個仔。但是一系咧就出翻唔到啦，翻唔到咧，佢咧而家咧就係住緊酒店咯。但佢係中環嗰邊咧有間店咯，一個月租金咧都係12萬幾，佢又翻唔到，所以佢咧都心裏好急。据工联会工作人员介绍，近日工联会通过微信群组搜集到接近1000名在湖北省的港人求助。这些人分布在湖北省内不同地区，有长期服药的患病者已经耗尽常用药物，有要回港上学的学生等。希望通过这次沟通，能促进香港特区政府协助长者、孕妇和儿童尽快返港。麦美娟表示，政治及内地事务局局长聂德权已获悉相关诉求，并表示已经在努力。其實在湖北省其實很大的，所以呢特別是一些偏遠一些的地區呢，如果要用交通怎樣去安排接載這些港人呢，其實是有些技術的難度。所以但是剛才局長已經在說，就是他們是已經用盡方法想方設法去希望可以將特別是有迫切需要的港人呢，希望他們可以早日接到他們回來香港，要有一個綠色通道，可以將在湖北省的港人他們的生活所需，特別是藥物呢，是可以能夠及時呢去運到去湖北給他們。更多精彩盡在中國新聞網客戶端。